这一次台北市长柯文哲说错话失言了，连他自己都这么觉得。最主要是因为我们要把时间倒回到昨天来，台北市长柯文哲直接说薛瑞元他是一个妇产科医生，但是我柯文哲是一个急重症外科，所以大家应该要相信我的判断。哇，这句话包括台大的妇产科医生施景中就说了，柯P真的是示范了怎么样一句话可以惹恼所有的妇产科医生。而在今天，柯文哲也认为说，我也觉得我是失言了，其实并不是妇产科的问题，他最主要是想说薛瑞元很没有当医生很久了，所以他可以勉强的用朋友的立场来帮他看病。不过今天薛瑞元他的回应也挺酸的，他说我不会再有任何的说法了，因为我不想要再增加高虹安的负担，免得他又住院打点滴。那个妇产科那个问题啊，我也觉得是失言。坦诚失言却没有道歉，柯文哲选择再呛卫福部长薛瑞元。我是以医生的角度去看他，但是薛瑞元是以抹黑的角度去看待他。我也没有抹黑啊，我哪有抹黑？其实明白讲薛瑞元不是说妇产科问题，他根本没当医生很久了。他在自己心里有数了，社会自有公断，还是这样子，好不好？因为我怕高人会太累，对，好不好？会身心俱疲，会身心俱疲，对。薛瑞元战意满点，但他卷进的争议不止一桩。有网友爆料，他和民进党台北市长候选人陈时中在国产高端疫苗延长 EUA 的前一天，曾在猫空密会，薛瑞元则直呼见鬼了。这个已经不仅仅是在做梦了，这个已经是见到鬼了。有几十年没有去过猫缆那一边了，哈，绝无此事。卫福部长薛瑞元面对接二连三的指控，先告李德威，再呛柯文哲，虽没参与选战，却存在感十足。华视新闻张震、潘俊、李宏杰台北报道。